请问有普拿藤吗？没有，都卖完了。走进药局想买普拿藤，恐怕得多跑几趟了，因为由中国爆发的抢药潮越来越严重，根本就买不到，完全买不到。大家一买可能就会囤很多嘛，而且还有一些传言，例如说可能原先在医院里的大家就已经自己都抢完了，然后要分给自己的那些亲朋好友。人在中国的台商话说得很无奈，而缺药的状况从中国延烧到各国，台湾也不例外，让指挥中心改口，不排除寄出限购令，暂时性的实名制来这个做这个相关的管制，这个我们也会做考虑，那看状况的严重或不严重。卫福部松口可能寄出普拿藤限购令，第一阶段先请药局劝导性限量购买，不是强制措施，如果情况更严重会考虑用暂时性实名制方式，会不会启动还要视情况而定。我是觉得没必要，因为这也只是一个短暂的一个巅峰期缺货而已，所以其实也不需要实名制。只有健保卡，你有健保卡开背的话，你就用健保卡去药局，也是健保卡的话。我们请那个卫福部部长来第一线来教导我们如何劝导，因为这个部分的话，你要你就是明文规定，那劝导的话是不是让我们跟民众起冲突？柔性劝导就怕引起民众反弹，不过缺货的只有普拿藤，如果真的有发烧的情形，还是有许多替代药品。普拿藤只是一个商品名，目前台湾制的乙烯氨酚这个退烧药目前是没有缺的，所以呼吁民众不要迷信名牌，只要是政府核准的药厂的这个部分，及时都可以购买。药师呼吁千万不要囤货，就算寄出限购令，也只是避免民众扫货寄到中国，台湾民众不要太过担心。欢迎收看柯焕成、宋景台北采访报道。请订阅、按赞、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，并开启小铃铛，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。